相信自己的身体中带着潜在的能力改变，总想带来成长的惊喜，万丈光芒照耀一个崭新的天地。善恶就存在我们的身边，当你遇到困难的时候，第一想到就要奋战到底，要在恶念打击之前拿出你最大的能力反击，最后的胜利属于勇敢的自己。炎龙下，青春炎上就是炎风的力量，无限就是获取炎风铠甲。封印下，举世取胜就举目的力量，说是纸那是怪，召唤魔师封印铠甲。黑气下，除了阴超再分黄小的力量，召唤这些黑气铠甲。血耗下，他又能干能肉至今的力量，还有地虎下，他要召唤都是地虎铠甲。退缩，是永远守护住的量子，投降。追击，不容敌人一丝丝喘息，胜利，就在给几个印度统计。我们是光的英雄，我们是铠甲勇士，我们是鹰的克星，我们是铠甲勇士，合体铠甲，我面对印记，我们是光的英雄。合体铠甲，我穿梭光影，我们是光的勇士，我用真理我一定胜利。我们是铠甲勇士，无论如何一定要赢。我们是铠甲勇士。